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南极海洋生物保护协会 CCAMLR 今天与澳洲和巴特 Hobart 展开为期12天的年会。澳洲与法国并于会上联合提出了将南极洲东部约100多万平方公里原始区规划为保护区之提案，可惜时间不足，仍未敲定决议结果，端看27日年会落幕时之总成果。据法新社报道， CCAMLR 多年来推动多项保育计划，而于南极洲罗斯海 Ross Sea 设置海洋保护区之提案，往年一直因俄罗斯与中国不愿放弃当地渔权，对设立保护区持反对立场而不断推迟，但俄国去年反常的改变了杯葛态度，点头首肯保育计划 CCAMLR， 因而得以确定设置全球最大之海洋保护区 MPA。 这受美国与纽西兰大力支持的海洋保护区总范围超过155万平方公里，约等于英德法三个国家之面积总和，且自12月1日起，区域内将设置广大禁渔区，生活于该区域之企鹅、海豹、鲸鱼与南极鱼等动物能安全地在保护区内迁徙、觅食及产卵，希望在去年谈判成功之基础上再添一桩美事。皮尤慈善信托基金会 The Pew Charitable Trust 南极与南冰洋部主任卡瓦纳 Andre Kovanek 表示，今年在南极洲东部设置海洋保护区的规划如果成功，将有助于在2020年完成全面的海洋保护区网络。